吧？不用。对啊，刚看好了。那下面还绕一圈，真的是哦，笨笨的岛。这条停这条吗？这样那边过去就对了。
后刹要狠一点，不然你如果真的需要刹车，你一按就会雷掉。哦，不然按下去是吗？对，你后刹一定要带一点点。这也太偏僻的地方了，因为后刹在这边真的是假发修影，真的手会酸好不好？对啊。休息个10分钟吗？可以啊。2,000 years later. 「
哇，好美的这里。我靠！惊人啊！天啊！骑得下去也很屌了。这边看起来有路啊，看到？哦，那应该是人家种茶叶吧？那个玉米说了，这里没那么小，地基哦。不一定爬得上来，好不好？这个那么陡。